主料，瘦后腿肉500克，葱一根，姜四片，盐2小勺，白糖1勺，生抽 1.5 勺，色拉油 1.5 勺，辅料，黑白芝麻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2小时以上。准备好瘦猪腿肉543克，去膜去筋后切块500克整，加入葱姜和清水，加盖大火炖煮，水开后撇去浮沫，倒入适量料酒和一勺半食盐，转小火煮20分钟，捞出晾凉，晾后称重为250克，撕成细条，用擀面杖擀碎备注。就是错在这一步，应该先擀后撕，肉松就会蓬松。倒入面包桶，加入一勺白糖， 1.5 勺生抽， 1.5 勺色拉油，装入面包机，启动果酱程序 1.05 分。一个程序结束后又增加20分钟，但感觉干度还不够，加入黑白芝麻后又烤了20分钟，就可以成品出来了。称重正好是150克，不多不少，味道不错，就是蓬松度不够松软呢。烹饪技巧：一、选择猪瘦肉；二、晾凉后要先擀后撕，效果好；三、完全凉透后装入保鲜盒，尽快吃完最安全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